是说就直接放到外面？但是问题是，他也不知道，因为领的人他也不知道说你到底是要加到哪里。你可能你去领的时候，比如说啊，我要2罐液压油，他领的人他货款那边他知道说哦，你要2罐液压油，他就给你2罐液压油。但是至于说你要加在哪个部位，他不管，为什么不管？因为他也不懂啊，因为你是专家啊，对吧？哎，你是专家，所以就会发生这种问题啊。其实蛮好玩。所以说现在我们的那个表单里面都会有规定，比如说一号引擎你加多少润滑油啊，那就要写在上面。为什么要写在上面？那这样的话，比如说我最后检查通常都是10几年那种，在公司或者做维修做10几年有执照那种资深的啊，那他看你的那个工作记录表里面你有加过滑油，他就看表格，看你有没有写有没有加滑油。如果说你现在说啊已经加了1罐的滑油，就里面没有显示的时候，他就可以合理怀疑说你是不是加错地方，他就觉得不对，甚至你下班就打电话问我说，哎，你今天到底加油加到哪里去，对吧？啊，就会觉得你错了，啊，这个错了，这是这样，这是确定啊，确定啊，毕竟这个油哦是不一样的东西，因为毕竟2个不同油混在一起会变什么？变成化学作用。各位知不知道那个2个不同油混在一起变什么样子？你有没有看到那个谁那便利商店那个林凤营牛奶，白色的，乳白色哈，乳白色哈。好，所以说通常来讲的话，那目前民航机都是用这2种啊，用哪种啊？其实这2种油事实上都一样的东西啊，因为为什么叫Skyzo你知道？Skyzo是一家做油的公司，好不好？就跟现在你们车什么壳牌啊，什么 Mobile 那个一样哈，什么 Mobile Number One 这样，还是几号啊？一样哈。好，那我们的那个液压油管的那个硬管有没有？它是测外径啊，那软管是测内径啊，外径跟内径没关系，这个怎么测？等下我们后面还会说。我今天有带箱我的宝贝来，里面都是很多玩具在里面，很多玩具在里面，我的宝贝来。因为各位知道什么叫油标卡尺？会看吗？我不是说电子表那种哦，我说那个传统那种会哈啊是，因为现在很多人因为过度电子化结果，不会用那个什么用传统式的那个油标卡尺。你们这一代可能会，再过10年可能没人会用，所以老师先有教你，我让你复习一下的，10年后你就是老师了，对吧？就我不骗你，这个就好像什么你知道？现在飞行它要算很多什么油量啊、什么距离啊、什么速度有的没有，对吧？以前都是用航体计算纸，就是那种哦，长得像那个算命那个罗盘一样，我家里面有一只那个罗盘一样，但是现在都是用电子那个，类似我们工程用的多门计算机那样，按一按它就会出来。久了以后没有，就很少会用那个传统那种航体计算纸，知道吗？哎，类似这个东西啊。好，所以说这是内径跟外径，内径跟外径各位有概念了啊，有概念了啊。好，所以说这个刚刚提到刚刚那个东西哈。好，那看看啊，好，那这都废话啊。啊，这个是上次我们上液压系统的时候，我们是复习的这个东西啊。那接下来呢，那个谁，我们来上新的东西，就是这是我们讲的谁，从头到尾讲的是工厂安全跟工具啊。那为什么讲工厂安全跟工具呢？我刚来这里的时候，我告诉这边的一个逻辑观念。考维修跟考空服、考机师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？你去考试的时候服装要注意，你知道吗？其实事实上在维修来讲，这个是大忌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很多机器在转动的时候，你这个要下去的时候，各位知道我们在航空公司那个识别这里啊，这是国泰识别的，识别这个袋子。你知道这个东西只能给空服员跟机师用，维修人员不能用。维修员他要后面那个塑胶那个卡，就是可以刷掉那一种啊。那所以这个维修人员不能带，所以跟老师也不能带。
就是它会有那个有塑胶卡嘛，我今天可以看到那种塑胶卡那一种啊。那另外一种就是那个什么，像这种这个。这是某一家那个什么火车跑很快的公司是别人，他是别人带的，他就统一都这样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可以刷掉，像这种不能刷，这种不能带，知道吗？好，那我来的时候，我是跟这边讲的一个观念，就是说，考空姐或是你要考机师，你可以去穿西装打领带，对呀。但是你去考维修的时候，除非说它有特别规定，你像长虹考试来讲的话，它会有特别规定说你要穿白色的衬衫，像我这花色也不行，穿白色衬衫黑裤子，然后要打领带。除了它有规定以外，其他家都通知你考试的时候尽量不要打领带，啊，因为其实在维修里面来讲的话，他们也没有习惯让你去打领带，因为像我现在打领带对吧？我是敞篷，维修敞篷是连进都不能进去。我现在要打领带的话，维修敞篷我是连进都不能进去。维修人员只有一个时候可以打领带，就是要去上课的时候，去教室上课的时候可以打领带。所以以前我们领带都放在抽屉里，我是不能带的。第二个，这个鞋子皮鞋也是一样。这个皮子各位知不知道？走在地板上面。你们有没有坐过飞机？飞机的那个它地板是地毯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要铺地毯？因为比较舒服，是这样子吗？因为比较漂亮，是这样子吗？不是哦，其实地毯蛮脏的，你先前比较丑不脏啊。第一个对，刚刚讲下面有机关，很多板子有的没有，它把它铺下去，变比较平。第二个重要在哪？皮鞋走在地板上相磨的会产生静电，静电多恐怖！对，它会起火花。对，你知道吗？台湾还比较不容易起火花，为什么？因为台湾还比较湿。你看美国啊、中国大陆或欧洲那种比较大的地方来讲的话，它很容易起火花，你知道吗？很容易起火花啊。那我们这个皮鞋走在地上，它会产生静电，所以说，事实上维修人员是唯一可以合法穿运动鞋上班的，因为运动鞋比较不容易去产生静电。第二个，因为我们采飞机结构，上次讲飞机材料不是讲吗？飞机是用什么结构？那个是复合材料，对吧？复合材料或是蜂巢板，对吧？那个你要穿皮鞋，皮鞋比较硬，有没有？你像那空姐那个鞋跟讲对吧？一上去，你可不可以听到稀唰的声音？我听过，各位，我听过。那个飞机的地板有没有？地板它是用蜂巢板做的，蜂巢板做的。有一次我就真的带着人去在那边拆螺丝，要把地板拆开，你知道吗？有一位空姐的教官，他突然带着新进的空姐说要来看飞机，但是他要现在跟我讲，他现在跟我讲，他上来他就瞪不到飞机，你知道，南美搞虾行港。我真的带大家去猜，真的猜得快乐的时候，大家真的，因为当我们猜，大家整个人猜都聊天嘛哈，因为都很忙，反正手标体，嘴巴也聊天嘛，聊得真的愉快的时候，从我背后我听到稀稀刷的声音，你知道我第一个感觉是这样的，我死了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稀刷声音完以后，后面有一句很温柔的声音，大哥。你知道我真差点趴在地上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结果我一回头一看，你知道很多的地板都一样，不是破掉，是反正高跟鞋有多大，那个印就多大。结果他也没有发现到，就稀刷，还戴个安全帽进来，稀刷。我跟他说停，你不要动。我说你把高跟鞋脱掉。发生什么事吗？你把高跟鞋脱掉。哦。然后那时候就穿袜子，然后我说你把高跟鞋拿起来，我好拿起来。我说你向后看，是不是反走过必留痕迹？我说我的很多蜂巢板被你踩坏掉了，对不对？
对？啊，踩坏掉了啊！只要会有这种情形发生，我亲眼看过，真的，那踩下去是稀刷稀那种声音过来。可是相对风化板，那当然风化板修又是另外一件事情啊。好，所以说那个谁，我们现在讲的工作安全来讲的话，为什么要讲工作安全？因为很简单，有很多时候你去考试的地方可能是个场合，啊，那比如说来讲啊，我不是说吗？比如说早上考笔试，下午可能是干嘛？下午可能你像那个有一家公司那个 GPU 上面每人写的胖子的那个航模式呢，他考维修就在厂房里面考。胖子英文叫什么 ？Fat F-A-T 啊 ，Fat， 所以我们叫胖子航空嘛，你知道吗？有梅花航空嘛，对吧？有地球航空嘛，对吧？有什么？有那个什么龙的，对，什么龙的航空嘛，对吧？那还有个胖子航空嘛，对吧？他 GPU 没人写个 FAT 不是嘛，对吧？胖子航空嘛。那像他们来讲，他们是考试在厂棚，那我们到厂棚去的时候一样哦，也是一样，他也是要叫你坐在那边，实际上他就观察什么意思啊？你会想说，因为我到厂棚要考试，哦，没看过飞机耶，懵点，空啊，不要哈，通常你家空到的地方都很贵哈，所以说工厂安全也是一样哈，这个是老师要跟你讲，今天为什么说他宁愿你不会修飞机，他也不要让你去碰他的飞机，因为只要一碰坏都好贵，啊，都好贵啊！你看，各位，你不要看一个蜂巢板，一个风板都是好几百万，啊，真的，因为风板它是量身定做的，你懂吗？都是量身定做，因为各位知道每架飞机大小不一样，跟我们人穿衣服一样，你知道吗？大小不一样，所以它通常用的板子板子不见得是一样。所以以前人笑说我们做 IDF 不是1号到10号那个盖板每个长不一样吗？是正常的。所以说我很多时候我不可能把假飞机的那个板子装到乙飞机上面去，你知道吗？倒回体里哈，动不进去哈，这我们要有逻辑概念。为什么呢？我不是说飞机它怎么飞，它经常不是这样子吗？好像对不对？可是有些飞机它状况很好啊，它几乎每天都在天上这样子啊。有些飞机啊，它身体超级不好，跟人一样，每个人身体状况不一样。它身体超不好，搞不好它在地上摆头可能摆多久？摆了1年、2年都有可能。那摆2年，可是那个引擎掉在那边这样这么重呢，它说已经沉那边，所以说它结构受损都不一样，相信它盖板就会不一样，大小不一样啊，大小不一样。好，有一个概念啊。所以说，那当然了，我们大概只是说哦，来这边那个走马看花了啊。那事实上来讲的话，就是说，我们要第一个，我们先讲航空保安哈，航空保安，那航空工具的种类，还有那个工具保护啊。好，这个片子刚刚各位看过了哈，看到了吗？再看一次。通常来讲的话，你经过一个飞机，如果说它正在动的时候，像这种涡轮风扇引擎是看不到它在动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只有动的时候，只有里面的看到，外面你是看不到的。所以，当你走过这个飞机的时候，通常来讲，飞机在转的时候，通常前面都会有维修人在把握，不要让任何人靠近。但是有没有意外的时候？有，因为飞机那个转的时候声音太大了，你那个飞机机鼻底下虽然说有一个维修人员，对吧？但是他在叫的时候，事实上他听不到的。但是你知道被吸进去速度有多快吗？哦，被吸进去速度相当快哦，一个人就没有了，看到没有？可能10分之几秒就没有了，然后后面喷红的，啊，喷红的，那当然啦，那当然状况很惨啊。我有看过有人被那个直升机后面那个火旋引啊，剖西瓜，你知道吗？剖西瓜，所以我曾经有一段时间不敢吃猪肉。你们看到那个蔡奇亚卖那个猪是剖一半的，
有没有到底吧？不是那个破一半，然后再砍那个，有没有？就是那个样子，恶心吗？然后你这个被吸进去以后啊，引擎不会受伤。那怎么会有那种火啊？怎么会有火啊？因为它是利用压力，对吧？涡轮引擎它是利用压力，然后经过燃烧以后产生推力去往后推嘛，对不对？产生往后推嘛。但是一个人进去被堵到的时候，有没有压力差，所以说那个后面烧的火会往前喷。但等到这个人结束以后呢，他又恢复正常了，啊，恢复正常。所以说这个要小心，对吧？要恢复正常了，不是吗？火本来往后喷，对吧？它又回去了啊。我在桃园机场呢有看过，就是飞机在试车，哇，其实是好大啊！结果后面这里有一台那个车子，航空公司的车子从后面开过去，这不是后面的喷气吗？后面开过去，一开过去那个车子是嘟嘟嘟嘟嘟嘟这样，然后前面看那个飞机啊，通常多远看的，那看的是这样。所以说，现在航空公司它只要说试车来讲的话，现在最新的规定说这边都会站一个人，为什么讲？然后前面会站一个人，就是防止怎样？因为他这边没法去放那个三角锥啊。为什么？我不讲啊，放对，前后都不能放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人家放了就马上被他吸进去了。所以说我们就是前面站一个人，旁边这边站一个人。但旁边站这个人也是一样，你要小心，不能靠太近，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因为求好心切，想说，哎。通常飞机引擎为什么试车？表示刚修好嘛。那可能想说，哎，我去听听看有什么杂音。我们这个耳朵很奇怪，老婆声音听不到，啊，因为老婆在讲那种声音听不到，啊，那个什么，女朋友跟你讲话那种小声音听不到。但是飞机引擎转的时候，哪里有出问题的时候，我们这个耳朵就听得到了啊。其实不是老师厉害，是以后你们未来维修久之后，飞机正不正常，其实你们也听得出来。毕竟你在听飞机声音，那相对站在旁边这边也是一样，也就是说，当你们去考试的时候，记住嘛，当你们考试的时候，经济考试的时候，飞机维修人员一样，他是在运作做东西，对吧？你要好奇，人家好奇杀死猫，不要好奇，好吧？不要想说，这现在空档，你说你们考试现在1点钟，走，我们来看一下那时候他们在弄什么，不要好奇，或者不要好奇。因为很多时候你会造成人家的困扰，人家困扰。所以以前，我们有一个单位，有一个公司蛮好的，就是说，他只要做维修工作开始，他就有一个督导在现场就站在那里，看全部人做什么。甚至，也就是说，要是有那个闲杂人员要靠近的时候，他统领也来看。所以这家公司开了20几年，都没有发生事情，原因就是他们管理做得很好，做得很好。他们什么？就是他们很多制度是这样，都是有他一道。所以说你们去考试的时候也是一样哦。你们可能会听到这种那种杂音，没有关系，不要怕啊，你也不用带人在干嘛？因为有的时候你们考试可能会在场合里面，在场合里面啊。如果说没有特别规定，或者是说你不敢确定状况下的话，你可以打电话给那个人事承办的，你去问他一下，我可不可以打领带去？还是说不要打领带去？啊，为什么你说？因为很多时候你进敞篷去的话，打领带去对你来讲不见得是好事。搞不好航空公司他也不希望说你打领带去，啊，他是为你的安全啊。不要说啊，为了去考个试，结果那个谁，钱还没赚到，那个谁就已经是什么，自己年轻的生命结束了好，所以说那我们先来讲那个灭火器灭火器。那灭火器这个东西，我目前为止看每一家公司几乎都有在考这一题，考这一题，为什么要考这一题？因为早期是不是很注重灭火器？现在火灾渐渐多了讲话，现在会渐渐已经对这东西已经算消防都已经算是很注重了很注重。那我们要有一个概念就是说灭火器不是叫你参与灭火，有没有？你们发现灭火器，我们那个时候教室或是哪里的灭火器，家里灭火器特别小罐，有没有？可是你看那消防车来的那个都是什么？抛物车那个龟头拉骨，
啊，或者是那什么整个水车那么大台，对吧？可是你下面为什么只有这么小一罐？它是要让你去防身用的，懂吗？那我们飞上用，大部分都是让你防身用的，所以说不是让你灭火用的，不是叫你去参与灭火。我跟你讲，真的火烧起来的时候，你去拿灭火器是没有用的，你懂吗？啊，没有用，为什么没有用？它的量不多啊。你像飞机的灭火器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知道飞机那个客舱里面灭火器才多大罐？你真去参与灭火吗？啊，灭啊！我们刚不跟你讲吗？铝合金烧起来的速度多快？对，它只是这样子哦。比如说你附近有火正要烧到你之后，你可以拿灭火器干嘛？把这个火喷掉，快点逃，懂吗？快点逃，而不是叫你那时候真的去参与灭火啊！没有啊，没有啊，这个概念我们要有。灭火器最佳功率在这里啊，懂不懂？啊，这个概念有，因为飞机上的那灭火器事实上不大罐啊。没有，你看消防队这么大一台，那奇怪，飞机为什么小？你还想说哇，航空业比较屌到哪里？这么小一罐可以救整架飞机啊？买了，不要了哈、你也不是航空公司老板，你不要这么伟大哈、啊，那灭火器种类来讲的话，它有分3种4种，就是所谓的 A 类、B 类、C 类、D 类啊。那各位，我们习惯看一下英文，为什么习惯看一下英文？各位，飞机灭火器有没有？大部分灭火器写英文，不写中文，为什么？各国有。对，飞机上各国人都有。你如果写个中文的话，他不可能电脑打开在 Google 搜寻一下，把 Google 翻译一下，对不对？所以基本上来讲的话，我为什么说这一段我特地把它写英文，原因在这里面啊。那 A 类来讲的话，就是一般的纸类啊，纸类、垃圾桶啊之类有没有啊？那 B 类来讲的话，就是那什么，这个我们 A、B、C、D 类我们一定要记起来，为什么？因为一定会问，一定会考，就算不问也是问答题，好不好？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要有这种概念哦。这一趟8千是不是我们大家得到一个教训？用错灭火器的，反正不是救我，干嘛？对，你会造成更大的伤害，对不对啊？不过还好，飞机上的灭火器实际上很单纯。各位知不知道飞机上灭火器为什么特别单纯？就是怕你一慌张的时候是怎样的，搞错了。对，搞错了啊，搞错了。好，所以说 A 类是用在纸，那 B 类是用在油 ，C 类是用在电 ，D 类是用在化学，啊，用在化学。这个我们大概记一下就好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们考试的时候，不管笔试或是口试，我跟你讲，10家有11家在问，啊，为什么在问？你总要搞清楚吧，啊，你总要搞清楚，啊，不搞清楚我就跟你讲了哈，本来是烧一架飞机的，就因为你不小心那什么，结果烧了2架飞机。各位知不知道那个探照灯，那个卤素灯是不是？现在是 LED 对不对 ？LED 现在市场蛮好用，以前是那个卤素灯，有那个很亮嘛，有没有？那个方那个很亮，可是它照的是会有温度，啊，对不对？飞机很大，有人在洗飞机，各位知道洗飞机用那个什么？用中性肥皂水。啊，或是用清水洗啊，那有的时候比较脏的地方要用那个，要用一些溶剂洗。结果洗飞机用那个清洁剂用那个喷枪喷，晚上喷枪喷那个卤素都能照，砰，这个飞机肚子全部烧掉，那个起雾有啊，雾对不对？再加上卤素灯的温度对不对？整个烧掉。当然，他没有很厉害，就是整个风水消息，台湾之音。好，那所以我说我很怕死，因为有的时候我很大看，但是人家读解读写或解读的全批。好，那可是后来说这是以这个阶梯啊，那记住啊，因为这趟的那个粉尘爆炸了。粉尘爆炸，我才了解一件事情，因为以前我不知道什么叫粉尘爆炸，以前只知道说书面上读知道有粉尘爆炸，但是我不知道什么叫粉尘爆炸。啊，粉尘爆炸有一件事情很重要，重要在哪里？
你的灭火机事实上来讲的话，你根本就是只能用水性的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个粉有没有？你碰到水的话是会凝结。那粉尘爆炸是什么？是颗粒变小了，它接触面变大才会爆炸。那如果说你让它凝结，是不是那个接触面变小啊？所以说水对它讲就很重要啊，是这样子。好，那所以说 A B C D 的我们大家记一下啊。好，那现在我们讲现在航空用工具来讲的话，基本上是这4大类啊，就是基本的手工具，还有一个量测工具，一个动力工具，还有一个是扭力工具啊。那基本手工具顾名思义啊，就是你们看到什么螺外把、什么那个扳手之类的啊，顾名思义讲是人的手就可以操作啊。那量测工具呢，就是怎样？就是说，像我刚刚不讲内径、外径吗？管制内径、外径，对吧？就要用什么？用量测工具啊，用量测工具。那另外是动力工具，动力工具，顾名思义怎样？人的手没办法去触工具，就是动力工具。好，那比如说，各位，刚刚我们看飞机引擎嘛，飞机引擎是不是很大，对吧？可是它里面那个锁那个轴是这么大的。啊，我们有个办法说用手工具给它搞，没有吧？搞不下来哈。那时候怎么办？我们有所谓的液压扳手。液压扳手是怎样？就是用液压动力去扳它上锁，甚至拆下来那个液压扳手啊，液压扳手。可是那液压扳手很贵，液压扳手很贵，那是动力工具之一。那上次讲动力有几种？有电力。气动力、液压力，对不对？那液压扳手很贵，所以东方航空公司不会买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啊，很贵，买了以后呢，几千年才用一次。那我干嘛花这钱去买，对不对？所以通常他们都用借。怎么借？啊，你家有，我家飞机去帮你载回来，或是哪一架飞机帮我载回来，我用，比如说用1个小时，用完以后呢？它再回别的要求，又在别的要求啊，所以航空公司的工具跟零件是换来换去的啊，他们都互相之间都有调来调去啊。相对的，一家公司的航线飞起来就很重要啊。所以说台湾哈那个飞机比较大的公司都有飞西雅图，也有飞什么飞法国，为什么？方便它载零件。对啊。波音公司那个谁制造厂在哪里？西雅图啊，对啊，西雅图啊。我告诉各位哈，以前人家问我说老师坐飞机要怎么坐比较好？我就说嘛航空公司必飞的，如果一个点没有2家以上航空公司飞的那个地方的机票会比较便宜，懂不懂？机票比较便宜。我告诉你。经过桃园机场起飞的10架里面，大概有6架会到西雅图。好，那10架里面有大概11架是到洛杉矶。好，所以那个机票就比较便宜。好，那松山机场起飞的大部分上海比较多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转机嘛，好，所以说那个谁，我们工具的在保护上面来讲的话，一定要什么？一定要有一个工具箱，好，那这个就是老师的工具箱。但是通常来讲，因为我在训练单位待很久，所以通常我工具箱比较自私。什么叫比较自私呢？所谓自私就是不实用，好不好？比较不实用。通常现场维修人员他可能就是背了一个那个小背包，里面就放一个工具，啊，没放工具，为什么？比较方便嘛，啊，我坐车去修飞机，或者我到 T 架上面修飞机的时候。我只要拿着可以用啊，拿着可以用。那因为我在训练单位的时候，我都是用那种工具箱，所以每个人基本上都有工具箱。各位知道，航空公司里面，像华航来讲的话，你进去他都会发一箱工具箱给你，然后事实上维修人员他们要花钱买工具箱啊。但是像华航来讲的话，他是先发给你，然后那个买工具箱一箱大概是2万多块。我那时候2万多块，现在多少钱我不知道。那2万多块。然后他在每个月从薪水里面扣，新的吗？但是华航有个好处，他发给你
签约3年，3年做完了，3年满对吧？那项送，3年没做完，你赔钱的时候就是赔工地钱，2万多块。我记得我那时候2万多块。他为什么他要送你，知道吗？因为他统一规格。那后面会讲为什么统一规格。第二个重要在哪里，你知道吗？他把你员工编号刻在上面，刻在工地上面。为什么要刻在上面？改天